得俩只下酒，记得容海前面，晒得眼界翻游，讲讲解了声音，快乐對定撒嬌，一個歡喜的人 BQ， 愛了總係會到夢想變大計劃，讓一起遠計劃，總係冇甜冇錯，想對橋最後計，所以簡簡透透，忘了本心體微弱，當你心情帶落就看到你該心體，當你冇法度做決定就成全 heavy， 愛聰明你老身體嘛冇本質，你能看懂你，不應該生氣。當你心情帶落就看到你該心體，當你冇法度做決定就成全 heavy， 愛聰明你老身體嘛冇本質，你能看懂你，不應該生氣。喂，你让我到哪看了？有河！啊，组长，赶快走，赶快走啦！到哪看到啊？阿公哎，生日快乐，夫妻归来啦！看你们公公来看到，大头娘叫滚！听你阿婆说，你昨天晚上很晚才回来哦。对啊，你们都跑走了，都没有人管我。没有啊，打你手机都没有通啊。完蛋了，我的手机还在那鬼屋里面呢。李轩，你好了没？怎样？你拿到了没有？又要干嘛来？阿王哥，哎，哦，地方暗度生意就蓝天帮忙啊。也创山呢，我做很熟的啦。哦，啊，我只过通有一款二三嘛。哦，我也个路针头咧，当歹势哦，我麻烦了事。你的身体要照顾哦。啊，对啦，安子说吼，看当工做人，高建议咧吼，我去下送过。哦，安子说，安子说。我嘞，你这个同我要两个合作呢，他一摆，我本来看到再过来啊，天后终于拍手，听到吗？哦，阿坤再见。哦，嗯，哎，别走，真开始，来巴都见阿公的大人头诶，真劲很强哦。你还敢说？根本是你在门口喊那么大声，阿公才会被吵醒的。我怎么知道他在家？冇事情去好啦，每次都给你下手狗，像黑公发懂哦，也好你呢。他那么可怕，你还说他是好人？可是我觉得他真的是好人哎，他房间墙上挂好多帮助别人的感谢状。他叫我们整理一些回收，好像也是要拿去帮助别人的。佢动枪有不同，总唔得做谁呢？反正这是我们的不对啦，我们帮他一点忙也是应该的啊。呵，你们干嘛都帮那个怪老公讲话啊？反正以后我们不要再去惹他了啦。哎
哟，乱坐。嘿，阿公诶，唔这边奶咯，我今日请全冇菜。来啦来啦，你奶呢？我出去了啦。那些衣服都是你晒的哦，好像菜干哦。阿公诶，唔卡惊，希望讲下因为洗衫裤好冇？好啦，来。这么湿哦，先把它拧干啦。你会走啊？快点。好。这么湿。好嘞，冇水嘞。啊。拿去啊。这个要抖一抖，才不会这么皱。拿来。啊。这样应该就可以了吧？哈哈，按慢。你才慢呢。拿去。真紧呢。阿公诶，你要按强咯。吼，洗衫裤嘛，洗得按好。唔掂啊！阿媽同我講啊，講青天白的時節啦，按不了種嚟洗衫褲呢。可是哦，意思的哦，洗被糟了。这些都你洗的哦？係啊，我當強哦。你看啊，这边都没有洗干净，很臭哎！你有没有在用洗衣粉啊？哦。唔好啊，人嘅面試強樣，有阿孫嘅面試。很臭哎！哪有？明明就是當槍，你是干啲的咧？我講，阿媽講啊，下擺哦，我13年恨呢，估上係好動到嘅事情，我洗衫褲，我洗衫褲，還有動到事情，我好係當無限啦。为什么你要一个人住啊？我哋阿妹阿媽。一个人住很可怜哎，像那个阿公都一个人住，腰痛也没有人照顾，家里也很乱。可是我觉得他很厉害，虽然家里不是过得很好，可是他还愿意捐钱帮助别人哎。跟你头的做些，你阿媽一個人沒懂可憐哈。也对啊，如果我们没有回来，阿婆就要一个人跑去这么远的地方去送药，生病也没有人照顾，就和那个阿公一样可怜。你唔可以散，唔可以散嘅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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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呼！聲音大喂，聲音大喂。冇講翻啦，等下覺得一樣嘅啦。哦。唉，2、3日咯，都一骨一刀，唔係講唔覺到，即刻嚟都好嘅啊。嚟，這個是。吃乾啦，吃乾啦。唔可以啊！吃乾啦啦。唔可以啊！哦，你唔好，阿曉伯哦，你成日喺度用吉神咯。唔可以成日吃啦，係同阿公講，佢成日吃當菜個唔可以啦。你成日吃，我當然會食啊。仲有一年，我會冇菜呀。你有冇冇菜？你有啦咩嘛？我沒有啦。仲有一年，我幫你，就存你13年了呀。咁可以13年嘅唔可以啦，咁唔可以啦。好啦，冇叫啦。目標係13年嘅唔可以啦。自己照顧自己。
好，莫急，较大。唔会啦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莫急啦。唔会啦，唔好意思啊你。阿伯，虽然你讲无甲伊联络，但是我逐工伫遮吼有看过你帮伊收批呢。啊，你批收起来总是爱交互伊吧？所以我想你应该知影伊人伫对啊。阿伯歹势啦，但是我真正就有诚意要甲伊联络，讲起这土地的代志。毋管安怎，你互我甲伊见面一下。伊若真正无愿意，我就转去甲公司讲。但是安尼我找无着人，我真正毋知影要安怎转去公司交代。也袂歹势啊，一直安尼甲你搅了，拜托，你甲我讲要安怎才会联络着伊，好无？好啦，就看你遐有诚意啦，爱讲遐多啊啦。其实你有甲我交代啦，若去讲着即个土地代志吼，就交代我讲吼，毋知影伊住是啥物所在啦。即摆安尼吼，我看我电话甲伊联络一下，啊，伊若确实答应要甲你见面吼，我再甲地址电话留互你，安尼好无？阿伯，多谢你，我帮你摕进去，感恩啊。喂，阿青啊，我这两天我就较无闲咧。啥物代志？哦，好啦，若无你互伊我电话啊。明天伊若打电话来，我直接甲伊拒绝就好啊。安尼较省甲你找麻烦。歹势呢？好啦，好。好，有闲过来坐啦。好。蓝培，你们在看什么？借我看。好啊，看得见你。李轩，你来找我干嘛？哦，差点忘了，我要帮我阿婆买酱油啦。哦，多少75。看一下，给你。谢谢。你好。君は僕はホテルを探しているんだが、誰かわかるかな？阿公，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そうか、日本語わからないもんな。電話もないし、こら困ったな。ホテル。这到底在讲什么啊？我不知道哎，你要买吃的还是喝的？物が欲しいんじゃないんだな。困ったなこれは。他应该不是要来买东西，还是他要找谁？ Excuse me, do you understand English? Okay. My English is no good, but I can try. Do you need any help? Yeah. I lost road, and I want go to hotel. 哦，原来如此啦。他说什么？阿公说他迷路了，他在找怎么回饭店。那说不定我们可以带他回去。你问他，他住哪里？ Can I ask where do you live? Yeah. Maybe my friend can take you there. Okay. 奇怪了，我怎么
觉得我在哪里有看过这张照片啊？你能看懂你，不应该生病。奇怪了，我怎么觉得我在哪里有看过这张照片啊？怎么可能？ I was born here, and when I was a kid, I go back to Japan with father and mother. 阿公说他在花莲出生哎。是啊。 Yeah, here is a backyard. When I was a kid, I living in this place, and this time I come to Taiwan. I hope I can find out this place, but I have only one this picture, so I don't have an address. So only can walking, look for. At last I lost the road. 好像是阿昌叔叔来嘞。哎，也就倒底啊！来，南面，也个水果，帮我老公说。你妈妈讲，今半夜好卡下班。阿昌叔叔，这个日本老阿公迷路了。どうも、私はここね警察ですね。それはよかった。僕はホテルを探してるんですが、ここなんですが。どこないよ。連れてきましょう。そうですか。それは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それはよかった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哇，阿昌叔叔，你会讲日本话？会一点啦，因为我们花莲日本观光客不少，不学一点怎么行？好了，我先到了新松会饭店哈。来，你看，听没有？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すみません。I'm a little bit sad because this time I could not find out my old house. Maybe next time I'll be back. But みんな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。So will you go back to Japan? Yeah. I go back to Japan tomorrow night. じゃあ、Let's go。でもありがとうみんな。またな。拜拜。拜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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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拜。李轩，你怎么啦？没有啦，我是在想我在哪里有看过那张照片，我是真的有看过哎。我想起来了，我在那个怪公家的床底下看过哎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啦。那怪阿公怎么会有这张照片？我就觉得这一点很奇怪啊。会不会怪阿公？那是那个日本阿公啊。如果他认识的话，说不定他可以跟日本阿公说他小时候的家在哪里耶。会不会是你看错了？对啊，而且床底下那么黑。我真的没有看错啊，不然你们陪我去拿照片，敢不敢啊？还要我去？胆小鬼。好啊，要不然我们一起去。三汉，我爱乱公发啊！看你还没转黑啊，哪这么这个黑呢？我就不信他真的在怪公家看过那张照片。那如果是真的嘞？如果是真的，我就帮你写暑假作业。你自己说的哦。嚯，赌那么大哦！那如果是你看错的话，你也帮我写暑假作业。好啊，没问题啊。你们大家明天陪我去挂公家，我就把照片找出来给你们看。ここです。そうです、ここです。はい、どうぞどうぞ。ここだ、ここだ。はい、間違いないです。ここです。前に赤い。はい。今日は本当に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大丈夫、大丈夫。もう一時はどうなることかと思ったので、本当助かりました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大丈夫です。じゃあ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はい。失礼します。すいません。大変申し訳ないんですが、
もう一つだけお願い聞いてもらえませんか。いいですよ。実は僕ここで生まれて。有什么事要做啦？你看啊，我都剪那么多了。有哦，等一下还会摘菜、收天奶，有很多事情会做呢。好啦好啦，小妹，小哎妹，阿看，讓阿媽喺埋拿過來，一台俾落喺邊嘅，食飯啦。去假設啦哈。冇啦，那種去啦。等一下，拿等啦。哎呀，等我身呢。哎呦，按乖哦，按姿勢哈，老人也沒講，按姿勢哦。哎，我聽書哈。哦，阿炮，还有什么事要做啊？有哦。师长，你不是要到处去玩？快点快点，走啦走啦。哎啦，我咪講愛收天奶，摘菜，我食嘢哈，較注意點誒。蓝平，你怎么约阿叔叔啊？哎，你要去那阿媽去。你们这里有不要用的保特瓶吗？可以给我用吗？旁边那一箱都可以给你哦。反正我阿公都会拿去回收，可是我不能去，啊，为什么？因为我阿公跟妈妈都不在家，所以我不能乱跑啦。跟张翰打赌那种事很无聊，你不要去了啦，赶快回家。哎，你看，妹妹呀。算了，自己去。来。哎，阿公哎，等下呀。不要走。哎，不要笑。这样甜筒一定也不会来了。他这都放我鸽子。你都有补习鬼，那莫喊俺走。啊，所长，等一下啦，就是你可以帮我嘞。他有鬼，俺唔敢入啊。我还帮你晒衣服哎，现在应该换你帮我了吧？啊，你拿来天数，俺唔敢入，俺要让天数了。不然等一下你把这个保特瓶去丢关阿公的门，把你救出来。然后啊，等挂工出来以后，我就冲进去，立刻把照片拿出来。好，你必要，俺冇你必要。好，这个吧。你确定啊？俺冇你必，你必，俺的。你听懂了哈？好，来开始心脏啊！好，开始心脏了。哦，小心啊！好，注意啊！鬼会动恶哦！阿公诶，唔好别走去哦！阿公诶，这鬼，不是鬼要滴眼啊！阿公诶，终于找到。阿公诶。
又是你，唔是讲啊，听我派出所。唔係啦，你做埋中啊！冇中啊！你出嚟啦！哪个啊？有两位出来。俺没出来啦。李旭，唔是记得啊？当我实在打电话，很叫人斯坦人过来。见面那个头脑唔好诶，挑是抢了出去，给装那么多偷东西。阿赵叔叔，我们真的不是去偷东西啦，我们是去找照片。这个阿公家里有一张和日本阿公一模一样的照片呢。你看，就是这张。我们是去找照片，这个阿公家里有一张和日本阿公一模一样的照片呢。你看，就是这张。すみません。これはなんでこの写真がここに？お前保安か？どなたですか？あ、俺だよ俺。子供の頃一緒に遊んだ大場だよ大場。本当おばか。どうして帰られますか？おいしばぐり。还有这个，哎，あ、これ。これやっと今あの写真だ。ね。お腹のおやつやね。いえ。あ、そうか。小さいね。あ、小さいねこれ。あ、そうか。剣の。去富士鬼的留给日本鬼跳摆啲鬼屋哦。黑啦，是日本阿公哦。回日本以后，这个阿公哦才搬过来住的。照片里的房子跟现在看起来不一样哎。因为经过那么多年，房子当然整修过啊。对，你们今天也太过分了吧？说好要来帮我，结果都没有来。哎妹，全部骗你嘞，骗你！是你自己说的很高兴，我又没答应。算了，那现在我证明照片的是张翰，你要帮我写暑假作业。好啊，如果你不怕我写错的话，拿来我帮你写。哎，唔好啦，本来俺写，俺弄写。不用啦。什么嘛，真没诚意。小时候认识的好朋友，老了以后感情还可以这么好，真的很棒哎。你是小啦，唔老诶，那係咩朋友诶？係咩會係男朋友？有眼。那如果我回台北，你们还会记得我吗？那当然啦。我跟你讲，我爱食，你要见食，哪能见食？俺包装的了，我唔拉啦。哎呦，太好吃了嘛，忍不住了。阿婆，今天又不是端午节，干嘛包粽子啊？俺下家人青叶班要包包装的拜牙。是啊，我都不知道哎。我记得，你迄客家人做得好嘅啊，好起来。唔好下礼拜，
客家话唔晓讲，懂多理小都唔对。那我现在不是就在这里跟你学了？哎，你再多讲一点教我啊！唔肯教你，你喺台北按烟，伢爸伢妹要按时要带你上来。诶，伢妹伢报嘅，你有冇亲咯？他在忙啊，我听我爸比说他临时有工作要忙，所以啊，他会在国外待久一点。伊伫唔伫花莲嘿？知道啊。冇想到，伊我现表唔伫遐了厝家。唔可能哦，做来花莲无几久，就晓得讲按多客家话，真普通多。做台北，做得老伢爸讲，做来就做得老爱讲。好啊。好保重的冇？不要啦，太难了啦。嘛该事情都会去家做过，长地爱难冇，爱学冇。好啊，那怎么做？来搞来一个吗？也嘿，刚下包诶，是看来，小我，小哎，是啊，做嘛该喏？就老唔讲买少，包有冻哥好好吃啊！也按多了，都嘿唔包诶，天天在说，存的啊，摆也摆摕，然后拿去送人。干嘛要去送人啊？要送给谁？送盲人哦。隔壁村有一个阿公，我较痛苦，又有几下个孙嘞，还有三几片个阿婆，身体唔好，一生人黑，来想要拿台湾本去，孙婿去看去。也讲现在个时节，佢接来个讲，也下佢哋情形无按好诶，演做的天数诶，求天数。人不是自己好就好了，对么？阿婆，那我也想拿我的粽子去送给别人。我拿去分盲人啊？有一个阿公都一个人住啊，最近腰痛，而且我们有一次还对他不礼貌，我想给他粽子，跟他说对不起。好啊，等人台湾我老人拖起来，我太阳转来哦。不知道公在不在家。不知道那个阿公看到我会不会又生气？三贵，拿笼装嘛？我拿粽子给你吃的啦。中元节啊，我阿婆有包粽子，这是要给你吃的啦。枪还是中哎，做嘛了？我阿婆说，人不是自己好就好。我看到阿公都自己一个人住，应该没有粽子可以吃吧？我们之前还把你的家当成是鬼屋，真的很不好意思哎。这是我包的粽子啊，给你吃的。没想到你晓得嘛吼？等下啊？啊？蛤蟆哎，还唔等就等。哦。那伊也拿这个钟嘞？阿公谢谢。唔要讲啊无？会啊。我讲喊来。可是我觉得阿公应该不是坏人啊。好人坏人，免好无下事啦。按佢看呢，像人盲太生意冇啱啱哦，人原本骗咗都唔俾哦。好嘞，我再找人呢。哦，阿公谢谢。啊。
小子，要搭便车吗？爸比，你怎么会回来啊？上车。嗯。我真觉得粽子特别好吃。没有，你很吃的那一颗是我包的啊。饱的哦，做就身体了。吃饱吗？你吃饱的啊？伊拢爱美压的。啊。阿弟佢仲喺法嚟嘅，真鋪凍到嘅，越鬼越糖巴。嘿哦，哎呦，张总那个时间哦，心安快，又我 enjoy，也好，我有头发，还晓得那总会去送人，也係人肥送的，还竟嫌爱煮美食，竟嫌唔识菜话的，也好，嘛该都识嘞。我想到啊，弟弟啊，要按听。当然伫迄个董演厅，暑假作业啦，那竟嫌记写，也唔知有啥么。你不会自己写，唔是啥？哎呦，唔要我妈妈放上来呢。公司也报嘅，现在去讲一天，约啲资本人竟寻唔到，后面发现佢就喺度应该壁村，揾到王火王，问什么？爱知啦，不过莫说。你喺打几入来听吧，叫做唔骗谈。我想中来一年，听讲你迄前期见面谈较清楚。错啦，见面哦3分钱。好在。安哥冇事。再讲啥？黄先生你好，我是之前从台北打电话给你的李崇光。免皮按婆，你还走来？挨咩黑緊你？莫過嚟亂挨啦！挨家條親戚當無錢，做路無同家都上高樓嘅啦。挨冇咩？吉達天挨看過嘅，全門鎮裡用電當大嫂。挨可以，唔是唔幹。16年挨都親老人家了，也種臭鐵皮欺負嘅人。阿爸，唔使咁挨，挨唔順意。挨講睇咧，攞差走咧。阿爸，老闆，我挨講唔到掉下。哦，挨走，莫傾啊，對身體唔好，挨走。莫過嚟亂挨咧。奇怪，李轩根本你又冇來請人家的哦。我每次都李轩冇出來，都冇聊。其實對，我教家己智慧型手機吧。做乜個安尼講？某一天會告訴佢嘅。因做底請李轩出去了啊。就會講啊，你去請李轩過來。
莫宁出来了。李轩，李轩，李轩，真给莫出来了。哇，怎么那么乱？上摆考试，迄讲就考100分，妈妈讲，我妈也给本来。喂，李轩，李轩，兰萍，兰萍。李轩呢？天头呢？我不知道啊。他刚去你家找你，没遇见他吗？我爸开车带我跟阿婆出去买东西啊，不在家。你爸爸回来了。好像是公司有问题，这样回来处理吧。我也不是很了解啊。有人在吗？来了。有没有人在？来了。这2瓶多少钱？40元。谢谢。那个人看过，他们昨天来找我邻居的。找你的钱。谢谢。写功课吧。刚刚那2个人好像不是我们这里的人呢。他们是台北人，来找我邻居买地的，说什么要盖民宿。我爸跟我说，我们不可以随便把我们花莲的地卖给别人，祖先留下来的就是要传下去。我阿公也跟我妈妈说，家里的地以后不能卖哦。李轩，你家的地将来会卖掉吗？我不知道哎，要问我阿婆。那你跟你爸爸以后会回花莲吗？不然你阿婆家跟阿婆的地怎么办啊？我爸说，花莲的年轻人都到外面工作了，花莲的地也被外面的人买走了。你不回来，你不怕你阿婆的地也被买走吗？如果我阿婆的家变成别人的家，我一定很难过。所以你一定要回来啊！台北有什么好的？我觉得花莲是还不错啦，可是台北也有很多好的啊。比如说工作机会比较多啊，而且还可以在比较大的公司上班。你说的还蛮有道理的，我们花莲的工作机会是比较少啊。甜筒，你在干嘛？进来啊！哦，你说了，你站在外面干嘛？还不快点来写功课？哦，听说你刚刚去我阿婆家找我。对啊，不过都没有人在。啊，我忽然想到，我婶婶有交代我要回去帮她做家事。张翰，可以帮我拿一下书包吗？那我先走了。奇怪，从没有听说他要帮他婶婶做家事，怎么今天这么急着回家啊？而他不是常说他叔叔婶婶常骂他，应该是怕被骂吧？快写作业啊！
我今天等了他1个下午，他都不在啊。我会继续跟他沟通的。我知道，总监，我知道那块地是有很高的商业价值，只是他都不愿意跟我谈，我也有点伤脑筋啊。好，那我明天先回去处理，然后顺便当面和您报告。我知道，谢谢总经理。牙刷好了。那先去睡啊，爸比还要忙。哦。爸比，你平常的工作是去跟别人买地，再给公司盖房子吗？可以这么说啊，怎么了？今天张浩有跟我说啊，说祖先传下来的地不能卖。那你将来会把阿婆的地和房子卖掉吗？怎么可能？我从小在这里长大，当然不会卖啊。是啊，我也这样跟张翰说啊，说你不会卖掉，因为卖掉很可惜。你也会觉得可惜？当然啊，这是阿婆家，卖掉以后我就没有阿婆家可以回来了。没事想那么多干嘛？快去睡。头发擦干。哦，爸比安。大早就要关注去喏。草案部终于打电话来，讲有事情要转去处理。过6年，我总来。我错朋友迄摆夜顺势会去管夜个平安铺，我都查档风报平安吼。马上止泻。阿婆，用这个真的有用吗？当然有用哦。生意呢，唔好乱讲话。唔含迄管夜个日子呢。是哦，我都不知道哎。你刚出生的时候很爱哭，阿婆就带你去给关老爷爷认作干儿子。他发讲来天，是希望你能够平安长大。原来阿婆以前都对我这么好，我都不知道哎。阿婆谢谢。你哦，好的不学，学到油嘴滑舌、甜言蜜语。说你对我好也不行，做人真的很难哎。好啦，加油！好，那去啊。爸比再见。拜拜。视察较注意点喂嘿。再见啊。小心哦。再见。斯卡曼点喂。阿婆，我的咸蛋超人呢？嘛该咸超人呐！你今天不是有帮我整理桌子？奇怪哦，这个东西乱的，也还唔记摕来，关爱哈！这里除了你，还有谁当我咸蛋超人啊？唔用我有咸蛋超人，李轩董聪明有一集應該係咁樣嘅。喂，阿媽，過來。阿芬啊，哎呀哈，我係老人講呀啦，我要夾去俾錢啦。睇乜嘅錢哦？阿弟姑本唔作借喂。哈，有咩嚟咯？冇人睇神啦。离开该已经落寞，天风昏暗暗不清楚。夜光本无人懂中，旧音本夜风吹响，一步步离开故乡途。原来爱比出很勇敢哭，离开无下的路，俩寒冬清楚，又几多的苦，祈求敢喊来记得，全部下的路，俩寒冬清楚，又几多的苦。用心过。